喜欢小麦健康笔记的朋友，要记得帮我们按赞、留言，还有多分享。睡眠呼吸中止，它本身除了增加血压之外，其实在胰岛素抗性上面也会有一些影响，所以你的那个糖尿病、高血压的那个风险会提高。那另外的话，就是因为这些慢性病，它不多不少都会增加你的心肌梗塞，还有那个中风的风险。今天节目当中呢，要跟大家来聊聊所谓睡眠障碍的问题哦。其实根据统计，台湾每5个人大约会有1个人就有失眠的问题。好，算一算，这个人口可能会有400多万。这当中呢，有一个很大宗的比例，就是他是罹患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好，算一算，应该有70-80万人。所以在今天就跟大家来讨论一下这个话题。为各位邀请到的是国泰医院的郭志东郭医师，医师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医师哦，我想问一下，你帮我们说一下，到底什么叫做睡眠呼吸中止？是不是就是只要你的枕边人他打呼很大声，或者是突然睡觉睡到一半的时候，你感觉他怎么有一刹那没有在呼吸，这个就是睡眠呼吸中止吗？其实广义来说，就是一般来讲，那个睡眠呼吸中止呢，就是跟字面上的意思差不多，就是他在睡觉的时候，他呼吸突然有几下是停止了。那我们正常的人，因为平常我们一般在日常生活的时候，呼吸大概20几下，或者说大概18到20下中间。那睡觉的时候当然会比较平稳，大概12下到16下这样子。那有些人他确实会呼吸的比较快，但是有一类人呢，他就是他平常呼吸了一阵子之后，他突然会停住，那停住可能2-3秒，或者说5-6秒之后，他就要回来，这样是 OK 的。但是呢，如果你停止的那个次数在1个小时之内太多次了，它就有可能有问题，因为它会造成我们身体相对性出现一个缺氧的状态。那缺氧的状态确实会让我们的一个比如说心血管啊，还有各个器官方面会有一些影响。睡眠呼吸中止哦，就我觉得感觉好像可能就是影响到你的那个睡眠的品质，那好像没有这么危险，但其实并不是如此哦，因为空气没有办法进入到肺部的时候，可能会造成你的身体血氧浓度下降，你脑部缺氧，很可能你会比较容易惊醒。好，另外一方面有人说还有致命的风险。对，那当然就是说，如果他真的是因为一个阻塞或者是怎么样，他那个停止的一个状况太严重了，那这样你有可能会让他会产生致命的危险，窒息嘛，窒息太久，那当然除了脑部的关系，它还有其他的状况。那当然有一些病人他是中枢型的，那中枢型就是说他是脑部他让他就是那个呼吸的部分是被压制住，但是我们的那个脑干是很聪明的，他发现如果你停止太久，我们身体里面的那个血氧浓度下降，我们的二氧化碳会上升，二氧化碳的那个浓度上升太过了之后，那就会产生就自发性的一个呼吸，它本来人体就会有这样子的一个代偿，就是取代正常的功能，但是这个过程太久了，它不多不少会影响到各个器官的一些问题。那在心脏科的那个观点来说，因为我们的所谓前后负荷，因为当我们在一个终止的一个状态的时候，我们那个胸腔里面的压力，它会突然会升高很多。那所谓的那个胸内压，这个胸内压升高很多的时候，它会增加我们所谓心脏的前后负荷。前负荷是什么？就是说我们那个血液回流的量会变多了。那出去的压力也会变多。那回流多，出去压力多，很多人就会变成有高血压。那高血压就是在那个门诊的时候，有些族群他都找不出原因，因为家里人也没有什么高血压的然后突然就会说，怎么会那个血压突然升高很多？比如说160、170，那我们都没有找到什么原因。然后除了开药给他吃之后，我们会看一下他身形，或者说他的一个睡眠的一个状态，会不会有一些不好的状况？如果有的话，怀疑这个睡眠呼吸中止，那我们就会建议病人去看一下胸腔科，看看有没有这样的状况的，就是这个原因会产生这样。如果有的话，那我们会
试着会解决这个呼吸这个睡眠呼吸中止。如果一旦解决的话，他可能血压也会跟着下降，就不会一辈子就吃那么多药这样。那除了刚刚医生你所提到的，可能会有高血压的风险，是不是也会造成一些心血管疾病，包含他可能会心肌梗塞，可能会中风，然后导致猝死？对，因为其实睡眠呼吸中止，它本身除了增加血压之外，其实在胰岛素抗性上面也会有一些影响，所以你的那个糖尿病、高血压的那个风险会提高。那另外的话，就是因为这些慢性病，它不多不少都会增加你的心肌梗塞，还有那个中风的风险。另外的话，现在也有一些研究发现，因为它胸内压升高嘛，所以整个心脏的压力会上升，很容易会影响到我们心房，心律不整，尤其是心房颤动也是会有出来。另外的话，就是在我们长期缺氧的一个状态，血压升高的一个状态底下，其实我们身体不多不少会出现所谓的氧化压力。那氧化压力的话，它就会比较容易会产生我们所谓的胆固醇代谢的一个混乱。这个胆固醇代谢混乱之后，就会产生所谓的斑块。这些斑块在我们身体堆积之后，不管是肾脏啊、脑部啊，还有那个冠状动脉的血管，都会变成比较容易阻塞。那这个时候跟主持人讲的就是心肌梗塞中风啊，这些风险就随之会升高。没有想到会这么严重因为本来以为说睡眠呼吸中止可能只是你自己睡不好，还有旁边的人会觉得你很吵，但其实是有生命危险的。对对对，它就会产生一些并发症，有时候我们都不自觉，就想说打呼就好了，也没怎样，也不会死掉啊。但其实它不管是急性或是慢性，其实都对身体有一定程度的伤害。好，医生其实刚刚有帮我们提到一点点就是睡眠呼吸中止，它有分成3种不同的类型，有阻塞型，还有中枢型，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混合型。有没有哪一种类型它是比较有致命危机的？其实要看每一种类型的一个病因比如说以中枢型为主，中枢型就是我们的脑干受到伤害。那最常见的是什么？就是说，比如说他有中风，或者说一个出血，直接压迫到这个脑干，或者说脑干的那个血流上不去了，当然就会影响到那个呼吸的混乱。那有些人呢，是因为比如说长期使用一些吗啡类的止痛药，可能他有疼痛的问题，或者说他是有一些安眠药的使用，这样子，它都压制我们的那个呼吸的中枢，或者说我其他的那个呼吸的肌肉。那这个时候呢，也是算是一种中枢型的一个部分。那当然有一些其他的，比如说他因为那什么急救啊，然后会用到呼吸器，那暂时来说他是用呼吸器去做一个支持的时候，那身体当然就会想说，你现在有其他的外力帮忙，那我就没有再用这样子。但一旦这个外力拿掉了，它可能暂时性会有一个不适应的状况这样。那当然，如果它是什么出血，当然很严重，这个而且这个是没办法用其他的什么手术啊去解决，你一定要解决它原本的问题。那比如说出血、中风，你有解决，不然它的压力还在的话，它当然就没办法处理这样。那第二个讲到的就是阻塞型的，那阻塞型比较好理解，比如说鼻子有些人是息肉很大颗，或者说有那个鼻中隔弯曲，大概这个都会影响到那个气流的进出。那嘴巴的部分，比如说有些人是以那个扁桃腺它扩大了发炎了或也会塞住，或者说他大舌头或者说他的舌头是比较厚的、比较粗的，然后他有时候他的那个力量不够的时候就往后倒，那这个有可能是塞住。那另外的话就是我们的脖子，如果是偏短偏粗的那个族群的话，也是比较容易会有这个阻塞的状况。那根据不同的那个疾病，那我们会帮他去做不同的一个处理，这样子。那这种混合型的话，当然就有可能是好几种疾病一起混在一起的话，而产生的一个状况。好，医生刚刚有帮我们讲到，其实从一些外观上头的特征你可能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的一些好发族群，包含它可能颈围过粗啊，还有下颚或脸颊后缩。好，另外就是你的舌头比较肥厚一点点，也是高风险族群。那我想要再问一下医生就是说好发的族群到底是男性比较多还是女性比较多？在年龄分布上是不是也有一些玄机？
其实大部分的病人来说，以就是30岁到50岁这个族群是比较多的了哈。那男生的话是比女生来的多。对。那女性是不是在停经之后，罹患睡眠呼吸中止的人也会比较多？对，就是在停经之后，我们发现就是说它有一个慢慢追上男生的一个趋势。对。好，那其实睡眠呼吸中止是不是很难自我察觉？其实因为大部分的病人是在睡梦当中，那而且他停了之后，他身体里面当二氧化碳浓度上升，他自己会呼吸回来，就是那个呼吸是会持续的，所以大部分都是以就是枕边人，就是跟他一起睡觉的人去发现的，就说哎怎么会打呼那么吵，突然就停住，或者说哎突然不呼吸了这个状态。当然有一些族群是自我发现，比如说他突然会因为有些族群是他缺氧的关系，所以他会做噩梦，然后突然惊醒。那这个时候他发现，全身就是大汗淋漓。这个时候他就会发现说，他是不是有怀疑有一个睡眠中止的一个状况？对。那可以帮我们统整一下睡眠呼吸中止的常见症状有哪些？除了第一个可能你打呼很严重，然后第二个就是你可能呼吸会有瞬间暂停之外，还有哪一些可以判定的症状？一般来说，就是要看一下自己的那个外观属不属于高危险群，比如说你是那个脖子是比较粗壮还是短的，然后有舌头比较容易后倒的一个状况的时候，就比较容易会有。那有一些人呢，他是因为睡眠的关系，他可能睡很长一段时间，但是呢，他隔天好像也睡不饱，而且有时候会有头晕的一个状况，这个时候也是要怀疑，那有没有可能是有那个睡眠中止的问题？好，另外有说口干舌燥，你可能也是睡眠呼吸中止。就是说，如果你是鼻子，或者说在气道里面有阻塞，那你一个代偿的动作，当然就是以张口呼吸为主。那长期就是晚上都是打开嘴巴呼吸的时候，那个你可能会在一个密闭空间，或者说一个冷气房，你就很容易会有口干舌燥的一个状况发生。那如果说夜间频尿，常常起来上厕所，也很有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吗？对，就是如果他晚上因为一般来说睡眠呼吸中止它还有一种族群，就是会影响到我们的那个副交感神经。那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其实副交感是在活化的一个动作，但是你醒来了，这个副交感的那个神经的功能就会变少。那一般来说，为什么我每天白天的时候会想说，1-2个小时就可以去尿尿，但是你可以睡8个小时都不会去尿尿，就是因为副交感神经的一个作用。但是一旦这个交感神经的一个作用跟副交感它平衡上面出现一个混乱，那就比较容易就是你就会醒来，然后就做平常他以为是白天的一个这种动作，那白天的时候他当然就是想说去厕所这样。对。那怎么样判定说你是真的罹患睡眠呼吸中止？它是不是有一个指标哦？还有另外就是睡眠呼吸中止，其实它也有分轻中重度，对不对？对，就是说，当我们知道这个病人1个小时。其实我们正常的人呢，都会有一些中止的一个状态，其实都会有了哈。但是如果1个小时里面少于5次，其实都会很正常，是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当然你不能说那个秒数太少，就是太长了。就是如果你中止时间很长，那当然也是有问题。但通常我们分类来说，大部分用次数会比较好去理解。好，那次数来说，如果是轻度的话，大部分是5到15次，对，那15到30次是中度。那如果超过30次，每1个小时，你已经那个呼吸中止超过30遍的话，它就会比较危险，是一个严重的一个状况。那一般来说，如果要很精准的去做一个检查，或者说诊断的话，就必须要去那个胸腔科那边去做一个睡眠检查。那睡眠的时候。当睡眠检查，我们会有一些脑波的监测，还有血氧浓度，还有你的那个心跳、血压、脉搏各方面的去做一个综合的评估。对。那整体说起来，要达到什么样子的严重程度，它才需要治疗？其实要看你的病因。那还有就是说，你治疗的一定是影响到生活嘛，或者说你已经出现一些并发症了。在我们的眼光来说，第一个不能会有一个长期的一个缺氧的状态。那缺氧的时候，当然会。在你生活上面会造成一些不良的影响，比如说都睡不饱啊，或者说精神都很不济啊状况，这个是主观上的。那
一些客观上的条件，比如说你已经出现一些心血管的并发症，那这个时候就确实要让你去做一些处理，这样子。对。治疗上现在是不是都是手术为主？刚刚有讲到，就是说如果今天你是阻塞型的，对，那这个是个解剖的问题。那解剖的问题当然也有解剖的处理，比如说就是手术，比如说你的是息肉太大，把息肉移除，或鼻中隔它弯曲的调整，然后说你的那个所谓的那个舌头是偏粗厚的，它可以帮忙去做一些减肌，就是把那个体积拿掉，这样子，或者说扁桃腺的阻塞把它去除。那这些以外呢，其实如果是不能解决这种阻塞的状况的话，那一般来说会建议带那个阳压呼吸器。对，就是晚上的时候是会放一个呼吸器进去，然后帮忙去做这个通气的动作。当然，如果有一些病人是他不能做手术，但是他可能是阻塞在里，就是声门的地方。有些人是会安装了一个所谓的鼻子的通道，或者说嘴巴通道，尤其是在卧床的病人，他常常就是说会有一些中止的状态的时候，他就会放一个东西在这个好像一个管子，然后贯穿他这个嘴巴跟那个喉咙的一个地方，这样子一个区块，然后让它可以顺利去换气。所以还是要看说它是哪一种。那阻塞型当然就是处理阻塞的问题。那如果它是中枢型的，那这个中枢型背后的原因没办法解决，比如说中风或它已经伤害到一定程度，那当然就是带呼吸器会比较好。对。医生，我想问一下，因为你本身是心血管疾病的专家那你在临床上头观察到您的来您门诊的病患，他们有睡眠呼吸中止的人到底多不多？其实我觉得来心脏科的话，大部分大概1/10。如果他的身形是比较壮硕，或者说比较肥胖的病人的话，他的那个比例会更高。对。那你在临床个案上有没有一些比较特别的？他刚好也有心血管疾病，然后也有睡眠呼吸中止的，可以跟我们分享？有，就是我在那个门诊那边有遇到一个病人，他是一对新婚的夫妇过来，然后就是来看我门诊这样子。男生非常壮硕，他大概180、190那么高，但是他就是很壮，可能就是就100公斤之类的。然后他就过来我门诊，然后这个时候其实他们是在健检，就体检的时候，发现你怎么你那个血压那么高，就是有到160、170，然后所以那个健检中心的那个医师就叫我们转过来给我们看。当然我们一开始的时候就帮他做一些心电图、X 光啊，那一些都很常规的一些检查。之后我就发现就是说，他是那个脖子也是比较粗，然后就比较短的那个族群，而且就算他平常跟我讲话的时候，好像就是会比较气喘的一种感觉，这样子，就是讲话会比较用力。然后所以我就问说，问他太太，因为他太太在旁边，我说，他有没有打呼的一个状况？因为他比较年轻，所以说，高血压的病人大部分也是30岁左右发病的。但是呢，我们就在想说，他以前也没有什么糖尿病啊，或者说胆固醇的问题，怎么会突然会以前的血压都还好，突然就变高？所以我就问说，他太太有没有打呼的问题？然后他太太就笑着就是说，他一个晚上打呼都每天都在打呼的，而且有时候他会发现说他呼吸停住了，对，然后就以为他有什么问题，然后结果想去帮他怎么做急救啊，就叫他的时候，他又醒过来了，然后他自己就呼吸，所以他们久而久之，他们就习惯，就觉得没有怎么样。那这个时候我就想说，就打给我老师，就说，那个胸腔科的医师，就叫他转过去。他说我们这边可能有一个怀疑是睡眠中止的病人，那他确实在那一边去做了一个检查之后，就有比较严重的一个睡眠中止。那当然在心脏科和胸腔科一直在追踪嘛。那追踪之后呢，就发现就是说他们帮他戴那个阳压呼吸器，或者说一个连续性的那种换气的那种面罩式的呼吸器之后，其实他本来
那个高血压的药用蛮重的，哦那带了一段时间之后，它慢慢就减轻。哦，对，所以换句话说，一旦我解决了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我的血压也会来得比较下降。对对对，因为其实我们的高血压是分2种，一种是原发性，就是找不出原因，就大部分90%的人都是长这样。但有一些病人呢，他是可以找出原因，比如说他是甲状腺的问题，或肾上腺的问题，或者说他肾脏本身的血管有狭窄，这些我们所谓的继发性的那个所谓的次发性的一个高血压，那这种呢，如果你解决它背后的原因，它的血压可以下降蛮多的。那睡眠呼吸中止症也是其中一个这种次发性高血压的原因。那您刚刚说的这个个案，他带了这个什么面罩跟呼吸器，他是未来的那个生命当中都要一直带着吗？如果他背后的呼吸中止的那个原因是没有办法解决的话，他一直其实都需要带。不过现在的话，大部分的病人其实因为这些机器现在相对来说都蛮舒适的，所以而且它是连续性的一个给氧、给换气的这个动作，其实现在声音啊跟那个舒适度都有比较改善，所以很多人都还 OK。对 ，OK， 好，那最后一点时间要请医生来跟我们分享，怎么样避免睡眠呼吸中止？是不是其实有一些预防保健可以做？其实睡眠呼吸中止症它是一个症状那你还是要去找寻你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一个问题。比如说你扁桃腺常常都会发炎的，那你就要帮他去保养啊，或者说去除它这样子，或者说用手术的方式把它拿掉。那如果你是中枢型的，那就没有办法，因为它可能是因为某一些原因导致于你的那个脑干有问题。但如果你是因为长期服用药物，那当然把药物停掉是比较好的。那另外的话就是身形的部分，那如果有些病人尤其是比较肥胖啊或者壮硕的话，那如果能够减重，那把整个身形改变回来的时候，确实我们的气道也会比较通畅。那这个也是去做一个预防的一个动作。那有人说睡前尽量不要做激烈运动，还有尽量不要看书跟看电视，也有帮助。这个就是说，如果你是太劳累的话，当然是有可能会产生，就是说，我们的那个肌肉没办法得以放松的时候，就比较容易会有这样的一个状况。当然在睡前的时候，本来就不应该有太多的一些所谓的蓝光的一个处理，或者说太多的一些所谓的媒体啊，就是一些的那个手机啊、电脑啊的一些刺激，因为这个会影响到我们一个大脑的一个活化，就是说，大脑处于一个太兴奋的状态的时候，其实你晚上都睡不着。那睡不着的时候，有可能会造成我们所谓的交感跟副交感的一个混乱。那这个时候就比较容易会有这样的状况发生。那侧睡是不是也会改善相关的症状？对，就是说，如果这个病人真的有说，但还是要看说他是哪一种。大部分的病人如果有比较轻度的一个睡眠中止，而且他是阻塞型的话，那如果他的那个阻塞的地方是在这边，就是在脖子附近，或者说在嘴巴附近，那在侧睡的时候，我们的舌头就比较不容易往后倒。那我们这个在嘴巴到这个气道的一个主气道的一个通畅性就会提高。海皇 XO 干贝酱这款干贝酱呢，里面真材实料，比方说它有这个严选的大干贝。那么另外呢，在这个里面你还可以吃得到这一颗一颗的这个鲍鱼，非常非常的新鲜而且肥美。欢迎大家可以利用我的 CTI798的代码来上网代购。